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新一期的视频。现在非常多的人都喜欢自驾游，因为自驾游比较自由，而且自己开车去一个地方还比较方便，把所用到的东西都装在车上，也避免一些额外的开支。在中国有非常多美丽的地方，大家旅游的时候应该也看过不少美丽的景区吧，不知道张家界有去过没有？张家界可是闻名的旅游景点，曾经有一篇课文就是描写张家界的美。张家界现在应该是无人不知无人不晓的景点了。但是除了景点，张家界还有一个非常出名的公路，就是盘山公路。盘山公路算是中国最危险的公路，它有99道弯。虽然听上去99道弯并没有什么，但是每一个转弯都比较急，稍微快一点的车速就可能冲进悬崖，所以这个地方每年都有不少的交通事故。就因为交通事故频繁的发生，所以这个地方已经禁止私家车入内了。但是如果大家想看旅途的风光的话，可以坐这里的巴士车，所有的巴士车的司机都是一些非常熟悉道路的老司机，安全性比较高，这样大家又可以看到美丽的风景，也可以体验一把这条道路的危险了。通过这条道路就到了张家界美丽的风景区，大家是不是也想去游玩一番呢？去过的很多朋友都知道，张家界的景区不仅风光，而且这里的物资也非常的多，大家还可以买一些地道的特产带回去送给亲戚朋友，但是不要买太多，因为我们在张家界景点来回走的时候都要坐大巴车，如果你一个人徒手拿着的话，那可真是够累的啦。小编只想说，张家界的名气非常的大，尤其是盘山公路也是一个奇迹。针对盘山公路不能私家车通行，您有什么看法呢？好了，今天就和大家介绍到这里，下一期会带大家去看更有意思的地方。欢迎大家点赞评论，喜欢我就请点击视频右下角的关注哦。